好，大风车演算法原则上就是一个值一个坑的演算法。那等坑填满了，找不到坑可以填的那个就是多出来的值了。以这个阵列为例，好，我先假设开头，我先把它设 index 好了，他们的 index， 我先用1、2、3，我就不从0开始，这样比较好，比较简单看得懂。那我要怎么做呢？我要先记录目前，假设 i 等于1，那我就从第一个开始看。1存的值是4，表示它应该要放的是在第4个位置。1、2、3、4，哦，那我就把这两个调换，所以这两个调换之后，这是新的，这里就是5，那这里就是4。好，然后它跟它调换之后，我再看这里变成5了，那我再去找5。1、2、3、4、5，哦，5是2，所以5再跟它换，5换过来，那这里就变2。那2我再去找1、2、2跟2，哦，它本来就是2了，那我没办法换，它已经填在它自己的坑了。那我这里找不到坑，我就结束停在这里了。好，那 i 就可以等于2继续找，等于2。然后去检查它是不是已经填在坑了，是，它已经填在自己的坑了。那我就继续往下找，等于3。1、2、3，哇，它也填在自己的坑了。那我就继续往下找4。哦，这里要写下来，它已经在自己的坑，它也在自己的坑。那新的阵列1、2、3、4，哎，4也在自己坑了，干，它什么时候在自己坑？5也在自己的坑。哦，这是5，5也在自己坑，那我找最后一个啦，6。1的话，它不是在自己的坑嘛，那它就要去跟1换，所以1就跟2换，所以这里又变1，那2就搬到最后面，对吧？好，那这里等于 array 长度之后就结束，然后我就要去跟它的 index 比较，你看1坑是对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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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就你不对，所以我知道这个2就是多出来的，这就是大风车演算法啦。那速度应该是不快啊，有可能每一个值都要比到6个值，然后有可能第一个要比，有可能 n 等于，有可能这个要比5次、4次、3次、2次。我在猜它的时间复杂度应该是 n 平吧，应该是快不到哪里去啦。